啊，我这个木讷大姐是好久没有开木讷了，都是我的木讷一姐在开。来，你敢给她踩着？我们家大郎会踢球的，他只是现在估计面对镜头不好意思。这是一块4公斤左右的一块木讷解堆的一块料子啊，这个料子实情是很漂亮的啊，蜡皮壳也还粘在上面啊，这个黄蜡皮也是非常漂亮的。这个料子呢，种最好的地方呢也是在这里啊，看到没有？它上面这里有色花，木讷是有色必尽的，这个色花我们就要博它进不进。然后这个料子这边地方的话，种也是非常好，它这里有一点荧光感的感觉。我们开窗以后的话，就要看它这个胶质感强不强，冰味怎么样，然后这个色进不进去，色是还是很洋的啊，这个洋绿色。然后这个料子的话，这边的话看到没有，还有春，这边的话就是春带彩。像这个料子的话，下片的话我们就要往这边下，可以下4片。开窗的话我们就开这个位置啊。废话不多说啊，看一下我们这个15000块钱的木讷料子，开窗以后到底能涨多少倍啊？走。Later， 料子现在我们已经开了一点点窗啊，肉质是已经发黑了，而且这个肉非常的细。像这个料子的话，看到没有，它的这个皮雾层是非常厚的，挖进去很深才挖到肉。所以说像这种料子的话，它就属于内化的。我们经常切开的料子，肯定你们也知道啊，就是如果说皮雾层很厚的话，它就是皮肉分离，就是雾是雾，肉是肉，所以说它里面一整坨，它就可能就内化了。所以说我们这个料子啊，目前开的这里是看到的已经是内化了啊。开了这点点的话，刚才也看了啊，里面是已经内化了，而且这边的话也是有春。看这个料子的话，它的本身有这么大啊，我们切进去的话，肯定这个料子它的雾层的话就会有这么厚，然后里面芯子的话就是内化的。那么我们这个春进去了啊，内化了，那这种润润的白月光，然后加着一点淡淡的春的这种一条手镯，价值也是非常高的啊。那么我们15000块钱开的这个料子啊，那么你们觉得切开以后它能涨多少？